NBA 分享，在米罗蒂奇 Nikola Mirotic 重回球场后，公牛没再输过球，今天这项定律依然持续着。米罗蒂奇今天18投11中，攻下全队最高29分9篮板，公牛新发5人得分超过两位数，在主场以103-100险胜爵士，公牛拿下次连胜。洛培兹 Robin Lopez 拿下16分5助攻4篮板3助攻，瓦伦丁 Denzel Valentine 13分，哈勒代 Justin Holiday 12分4篮板，邓恩 Chris Dan 得到13分8篮板7助攻4超节，他在第四节剩下22秒的关键跳投让红牛领先两波球权。公牛在第二节一度领先达10分，但伤愈归队的胡德 Rodney Hood 上半场拿到10分，帮助爵士追到仅有一分差。爵士携着气势在下半场超前比分，但公牛在米罗蒂奇单节独拿13分带领下，打出一波12-0的进攻，又将领先地位要了回来。末节爵士虽然一路紧追，但始终难以压过公牛新秀米切尔 Donovan Mitchell 这一节拿下10分，包括剩下4.5秒的上篮将分数追到2分差，可惜时间有限，爵士只能在客场饮恨。米切尔攻下32分6助攻3篮板2超节，本季第三次得分超过30分，也是生涯第二高得分，胡德15分，巴克斯 Alec Burks 13分7篮板，卢比欧 Ricky Rubio 14分6篮板4助攻，戈贝尔 Rudy Gobert 6分11篮板5助攻，费佛斯 Derek Favors 同样有10篮板进账。